亚洲天王忘情开唱，云顶世界荣誉呈现男人帮云顶演唱会。心太软的亚洲天王任贤齐，多才多艺的梁汉文，摇滚创作歌手黄家强，以及情歌天王苏永康，强势登峰，大开男人帮云顶演唱会。6月25日晚上8:30，无数男人帮金曲齐声唱响云顶云星剧场。马上登录 rwgenting.com 抢订门票。